哇哦，马西莫太棒了。嘿，卡尔，现在轮到你了吗？卡尔，有人需要你的帮助，你得先暂停特技练习，赶紧回家去。是佳丽，她在运河那里，这里好像正在举办小鸭游泳比赛啊。小鸭子们好像被水里的什么东西卡住了，它们现在都被困在一起了。糟糕，如果水漫起来的话，洪水就会爆发的。卡尔，水越涨越高了，你能帮帮忙吗？太好了，我们走吧。有一大批鸭子被困在一起了，不知道是怎么回事啊。嗯哼，哎呀吧呀吧的，快看运河里的这些垃圾，你准备怎么办？你这次准备怎么变身？嗯哼，啊吧的吧，嘿嘿。你现在是一辆超级垃圾卡车了，太棒了。不管是谁都不能把垃圾倒在河里或扔在地上，不然我们设立垃圾箱还有什么用？超级卡车，你可能得快点了，水真的涨得好高。哎呀，真是太险了。超级卡车干得漂亮，运河又变干净了。橡皮鸭们现在在有序地前进了，水位也下降了。哎呀，有个宝贝想用车轮推一下橡皮鸭往前走，它会掉下去的。快，它不会游泳。它拿到救生衣了，它得救了。超级卡车，你成功了，干得漂亮。超级卡车，这个奖是给你的，谢谢你教会我们不能乱扔垃圾，让我们拥有更美丽洁净的生活环境。你们在比赛吃冰淇淋吗？哇哦，你好像被冻得头都僵硬了，这样会减慢你们的速度，对不对？沃尔特，你惨了吧。嗨，卡尔，好像出什么问题了，你最好去看看。哇，戴恩摇摆着他的球，把比利催眠了。
呀，比利被催眠了，他要把眼前的东西全都破坏掉。嗯，你得赶紧阻止他，以防他做出什么危险的事来。你让他把所有的东西全都粉碎掉。哦，你说的只是建筑项目，但是比利肯定以为要把汽车城所有的东西都粉碎掉。我们来把汽车城清理一下，同时赶紧阻止比利吧。哇，比利的破坏力真大。马西莫，你还好吗？你踩到了香蕉皮，滑倒了。别担心，超级卡车会阻止比利的。哇，杰瑞，小心。糟糕，好像有人被困住了。沃尔特，你没事吗？哦，你的帽子保护了你，看来它一定很坚固啊。什么？比利往汽车城的能量水晶那里去了。超级卡车，如果它把能量水晶打碎了的话，汽车城就完蛋了。但你要怎么做才能保护好能量水晶呢？如果头被冷冻的话，你的速度就会慢下来了。没错，你可以使用冷冻射线。比利，我们这是为了你好。太好了！哇哦，头部冷冻把他从催眠中唤醒了。比利，你被催眠了。超级卡车利用头部冷冻把你唤醒了。超级卡车又来了，你得想想办法。哦，原来是一场催眠秀啊！比利被催眠了，他以为沃尔特是一只冰淇淋。沃尔特，当心！